我们来评估一下哈，这个如意的玉坠呢，当初买入价格呢是买在18万，目前市场上行情价是多少？请见价，1000元。为什么是1000块？我讲给你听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先问一下那个华龙哥，旁边的这些东西到底是不是真的？旁边我还没看，我们现在就那个。好，来，那这一块。可是我相信是真的，因为这种东西我们鉴定所里面常常。因为不然的话，他卖18万，他真的买很贵。对对对。可是旁边即便是真的，等一下我跟你讲，旁边如果是真的话是多少钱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。你站得住吗？你站得住吗？哈。可以啦。没问题啊。我扶着陈阿姨来，过来，我们来这边哈，我们从这边看。好，来。观众朋友，如果你看到这样子的东西，你现在看这个荧幕上面，你看到了什么？就很容易，如果是一个薄片。如果是一个全绿的，就像刚才我们看到那么绿的，就这一件了，这么绿的外观看起来这么绿的，如果是薄片，我教你一个方法，把灯光直接从下面打上来的时候，如果你直接放大镜看会很刺眼，所以你放大镜稍微往旁边侧一点去看，因为现在我们这种显微镜看，当你一看到的是这样子的东西，就是里面这边就是我们的口语话叫做死区，或者是白色的色块这样子，也就是说这个颜色绿色的颜色呢断掉了，它走你看啊，这个绿从这边走过来，哎，到这边断了变成白的，然后又接着走，你看你觉不觉得很怪？理论上它的绿色应该要从这边一直走，不能在这边断，应该是理论上应该要一路走下来，应该是布满了整个要走过来的，为什么会断掉？都是强酸惹的祸，把强酸把这个洗，把这边都洗掏空掉了。整个这个绿色这个白色的地方呢，全部都是被掏空的结果。不光是这边，来你看这边也是，一大堆，啊，所以这个都是有问题的，好不好？这是有问题的。阿姨，你跟这个朱那个建国浴室的摊商的话，买的东西多不多？没不多，不多了，那就好。只有买这个而已，是不是？好，那个我们再请华伦哥哈帮你凹回来一点啊，哈，不要让你损失那么惨重，因为你买18万，不可能只有这个1000块的价值，旁边还有这些钻石啦，哈。我们希望这些钻石呢能够让你稍微安心一点。这些钻石啊，如果华伦哥如果是假的，我们就跳过不要说。他真的还蛮人心的，蛮善心，还蛮好的。来，我跟你说，这个都是真的钻石，好，全部都是真的。光这样子，这个钻石大概差不多在6万到7万块。现在哦，那好一些了，好一些了，最起码赚回来一些。这个好，来阿姨，来接下来的话呢，这一个，哎，这个也是那个摊商呢自己带来的吗？这个是我在林森北路那里店里面买的。那我那时候是买裸石的。哦，你是买裸石回来，然后给人家香。你为什么会香成这个样子啊？我想叶子，我喜欢叶子。那你这一片的话，那时候那个裸石买多少？九万。9万块了。裸石买9万块。好。阿姨，您现在估呢这一块多少钱？哎，这个大概几年了？都20几年了。都二十几年了。20几年其实给我一个近镜头。哎，如果20几年会买的话，应该会买到非常不错的东西。都不会买，真的呢，都不会买，也不会杀价。那你应该，我看你的东西都没有在同一家买，哎，都是到处买，这样子有点危险。你最好就是认识一个商家比较有信誉。好，你看，我都给观众朋友都看了哈，你们聊天的时候，我给观众朋友看这些地方。尤其我要给观众朋友看这里，那我把这个摆在显微镜下面。好，来，阿姨，您评估呢这个蛋面的翡翠呢？来，阿姨估的一个价格是估，阿姨您估多少？他估是估30万。好，来，我们来评估一下哈，这个翡翠的一个蛋面的裸石呢，当初买入价格呢是买在9万，目前市场上行情价是多少？请见价，10000元。你这是真的，是真的，10000块你就知道一定是真的。可是呢，你这个刚才我们摆在正面看的时候，给观众朋友看，有一边黑，一边比较绿，那就叫做阴阳面。买珠宝玉石最怕的就是阴阳面。
刚才我们等一下可以给观众朋友再看一下，对，刚好中间啊，那叫阴阳面啊。好，来，陈阿姨，给观众朋友看一下，旁边这边走啊。你这一块石头已经不是很大，那你看这么多，这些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这都是石纹呢。那这个石纹可以证明它是 A 货是没错，可是这个石纹也太可怕了吧？这是一个除了颜色以外，可以说是一无是处的。啊，除了颜色以外，真的是一无是处的一个蛋面，它的切割也有点问题。然后你可以看，啊，我不晓得怎么说，我把它再拿出来。算了，浩鲁哥，你还是不要说好了，不然免得我们陈阿姨越来越难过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这个其实哈，二十几年前的话，他应该要买到很好的东西，而且是九万块，9万块。对，那个时候来，导播，你再给我一个近镜头，你看啊，这就是我说的阴阳面。这边比较亮绿，这边黑，有没有？我怎么摆它都是一边黑，一边绿，这边比较绿。哎，我想阿姨，你那个9万块是连了旁边这些所有的箱子吗？没有，还是只有那块螺丝？